来，你先选好你要什么颜色。什么颜色？黄色。黄色，好，黄色。好，敲一敲，把笔芯弄好。好，再来把黄色的水，哦，等它八分，等到八分满的时候再拿出来，然后塞到屁股里面，然后挑黄色的屁股头，把它盖起来，敲敲敲，好，再来就是笔盖，黄色的笔盖盖起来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跟镜头秀一下你的成品。我的成品就是这些。你要什么颜色，爸爸？我们找了什么颜色？我找了绿色。好，那这个给你做绿色。好，现在换绿色。好，拿起锤子敲敲敲。然后用绿色的水。你等一下，不然不用脏哦。你只要脏脏的去饭店，没有人要让你进去。拿八分满，好，差不多了，拿起来放到屁股，然后找绿色的屁股盖。等一下。然后敲敲敲。